记得上集的体坛放轻松，茉莉分享了瘦身饮食的招数吗？今天的主题就要教大家运动时的穿搭重点，到底有哪些运动单品是最值得购入的呢？怎样搭配才能兼顾机能与时尚呢？今天就请茉莉来为大家传授运动穿搭小心机。今天我就要分享怎么样可以让大家运动的时候也穿得非常时尚漂亮，而且还会额外教你们怎么拍出漂亮的肌肉线条跟性感的暴汗模样哦。因为其实别人觉得运动好像是不是要带很多衣服换洗很麻烦，大包小包，可是我只有一包哎，这是我的运动包包，然后它就是一整大包这样背着，然后里面有我所有用到的东西就可以出门。好比说我会带这种比较有防水性的这种袋子，所以你就可以装你运动完之后流汗的湿衣服。包包的内夹层，你可以选择这种专门给运动的这种包包，所以它里面这个夹层，你就可以去放你的，比如说运动鞋，或者是你要换的一些鞋子。然后呢，因为环保，所以我都会自己带这个运动的水壶，然后也可以放进去。还有我的这个补妆的化妆包也在里面，然后你就这样子一个就可以出门了。当运动的女生其实对于运动内衣的选择上面可能会不知道该选哪一种，这个呢是比如说一般的运动内衣，但是这一件它的运动功能就没有很好，比如说它的弹性好像，你觉得这样是不是好像很有弹性，可是其实对我来说它的包覆性就不够，因为它非常的松。像这种运动内衣呢，它其实颜色上面也都还蛮时尚，像你这样拉有没有，它的弹力是比较有那种乖乖感，然后它的后面其实设计的也很有质感，可是它的包覆性却很够。因为我书里面其实也有介绍一些关于女生穿搭的部分，通常我很喜欢穿这种可能蛙背的这种背心，然后你就可以露出你里面的那个运动内衣，那个颜色的对比就会看起来好像很缤纷，甚至我可能有时候会戴一些有造型的这种手套，就可以保护你的手不要受伤，同时之外又是一个造型。准备好运动时的穿搭后，接下来茉莉将实际示范如何展现力与美，成为运动场上的焦点哦。接下来我要示范的动作呢，是可以让你暴汗的有氧动作，同时也可以帮助你燃烧脂肪。那记得我们每一个动作呢，维持30秒，做完30秒之后休息10秒，再继续做下一个30秒的动作，以此类推。马上示范给大家看。暴汗有氧运动，训练心肺并燃烧脂肪。第一个动作，抬腿跑，将腿抬高至腰部进行原地奔跑动作。第二组登山跑，双手撑地呈平板姿势，脚往腹部抬高，似登山奔跑动作。第三组转身深蹲跳，呈深蹲姿势，蹲低后跳起，同时转身，前后交换做即可完成。好，所以呢，你刚做完那有氧运动之后，你就像我一样非常喘，然后大爆汗。这时候你在健身房，你找一面镜子，然后顶光，为什么要顶光不能面光？因为顶光才会有那个阴影的折射，然后你就是不可以站呆呆的，你要就是站歪一点，然后把你的衣服这样拉起来，然后记得也要用力，然后这样子拍镜，有没有？这样会有一张就是你线条非常漂亮的这个照片。然后如果你不想拍到你的脸，我教大家，你可以就是从你的鼻子下方切，然后拍你的锁骨跟肩膀线条这一块，用力，然后这样拍，好，这样子呢就可以拍出你性感的暴汗照片。刚刚示范完力与美的瞬间之后，观众朋友有学到其中的小撇步了吗？除此之外，你也可以像茉莉一样用缩时影片记录下每一次的过程。接下来就让茉莉教大家运动完该如何打理才能美美的赴约哟。好，那运动完通常我会在健身房先洗澡，然后洗完澡之后吹好头发，我会进行一些补妆的动作，我会使用这些有防水性的眉笔，
然后跟这种比较唇膏啊，还有这些腮红，就会进行一些我气色的补妆。最后呢，像头发的部分，因为可能健身房就没有卷棒或者是离子夹，所以我会带这种让你的头发可以蓬松的这个喷雾，就让你头发自然产不会太塌，所以好像又会有造型感，然后也很方便。掌握刚刚以上这些诀窍，你在健身房也可以成为万众瞩目的焦点。那下次的节目当中呢，我会教女生练出漂亮的川字线，还有这个翘臀的部分，所以请一定要锁定我们的体坛放轻松，下次见哦。